南海整个面积接近360万平方公里，在整个南海有我国大约250万平方公里的领土，但是由于一些历史原因，在南海周围的一些国家侵占了我国的一些岛屿，导致我国实际控制面积仅有不到100万平方公里。早些年由于我们国家积贫积弱，无论是经济还是军事实力都相对落后，在那个年代确实是没有能力保护好这些岛屿。虽然我国通过这些年的发展建设，无论是军事实力还是经济建设都取得了显著提升，但是我国是一个爱好和平的国家，我们不愿意挑起战争，提出了共同开发、共同建设、共享收益。然而很多人还是不满意，如今国际形势不容乐观，但是在南海虽然有诸多的岛礁，但是这些岛礁大多都分散开来，面积最大的也不过 1.85 平方公里，难以在上面建设大型的基础设施。早在几年前我国就认识到了这个问题，想要捍卫在南海的主权，就必须要填海造岛。在国家的大力支持下，中国的大型挖泥船孕育而生，造岛速度一日千里。如今几年过去了，数个小海礁已经成功升级为人造岛屿。在面积最大的永兴岛上，我们还修建了大型的机场。大家知道航母在现代战争中为什么那么强吗？其实航母本身的作战能力并不是很强，真正强大的是航母上的舰载机，它可以让这些战斗机在任何地方起飞。现代战斗机的速度惊人，都可以达到超音速的程度了，然而这种速度让这些战斗机全部变成了油耗子，这就极大的限制了这些战斗机的作战半径。而航母的出现就是让这些前进的战机有了后勤保障和进货无限的资源，可以源源不断的对目标进行打击。而我们在南沙修建的机场可以永久的为我国的战机提供后勤保障，而且这些岛屿成功建造之后不需要后续的投入，也不会害怕遭到敌人的打击会沉没。我们填海每造成一个岛屿，我们就多了一艘永不沉没的航空母舰。如今我们一共在南海成功的将七个海礁升级为岛屿，我们填海造的脚步并没有停下，我们的国土面积还在不断的变大。随着我们在南海的建设不断的完善，那些心怀不轨的国家在南海看到的不再是一个又一个的岛屿，而是咱们中国在南海上筑成的钢铁长城。